仁爱礁啊，在周六的时候呢，对这个中非之间呢、又来那么一回啊，这个看出来菲方啊现在的这个挑衅的意味啊，更加的明显。对，我觉得中方对他们这次挑衅也是毫不客气的就评价为是恶意碰瓷。其实你看整个那个过程，确实就是恶意碰瓷，因为其实中方对于仁爱礁上停的这个菲方的这样的一个船只，已经是非常的大度了啊！对，你要是作为出于这种人道吧，然后呢上面有这些船员，有这些战士，那好，你去输送相应的这些物资什么的，OK 的，我们同意。但是他们这一次是输送了这个建筑材料，哎，对，把它变成马德雷山堡。对，那你是要把它弄成一个这个直接就地做，对啊，那怎么可能是吧？那成了一个军事的一个要塞了，是，那当然是不可以的。结果呢，菲方就这样的一个事件之下，然后就说中方啊是恶意的驱赶他，并且呢没有遵守南海的这一系列的，就是非法的去驱逐了他们，是，然后等于是倒打一耙。但是中方就说明明是你菲律宾在我们的这个地界上，然后做出了让我们不可以容许的事情。是，那当然这个事件呢看得出来，这次啊，中方跟菲方啊，这个抗议的这个声音啊，都比较高了哈，比较大。那当然，事发的当天早上6点15分的时候呢，菲方的这个运补船呢，就趁着拂晓攻击啊，这个就已经准备好，朝着马德雷3号就要冲去啊。当然，中方的这个海警船呢，在并行了一段时间之后，看得出来呢，这个菲方的船只啊，慢慢呢跟中方的船只越来越接近，甚至呢，这个在一般的这个船来说啊，你不能从别人的船头啊。通过这个算是危险举动。那这就明显就是真的就是在碰瓷的感觉，对吧？那我从你前面过，你碰到我了，那我就说你把我撞到了。其实你看得出来，实际上是他的中方的船只这时候停下来喽。你看那个水文，你就知道中方是停下来的。如果不停，那撞上去，那这艘运补船呐，一定沉。是沉了之后，那或许可能菲方啊。就可以大做文章了。对，这明显从画面我们可以明显看到这个船，中方对，完全不是一个体量级的。如果中方真的是想对他做什么的话，真的就完全是因为你看那个烟呢，它是往上升，表示中方的船停在那里的，对，它是从他船头过，然后他说呢，现在菲方发的这个新闻稿是说，中方啊这个恶意碰撞他，但是中方也说了，这个就是完全是一个莫须有的，因为其实中方也是进行了多次喊话之后，菲方依然是这样一意孤行的在朝着仁爱礁进行这种非法的运输，所以才进行了相应的一些就是并不像菲方说的，就是主动的去撞击他们，不是这么一个情况。因为当时到了8点多的时候呢，那个当时在保护的菲方的运补船呐，还有2艘海警船，菲律宾的海警船，那2艘啊，这个算是这个运送的这个木船呐，送东西的，那另外1艘呢，这个海警船呐，据说啊，当时到了这个中国，在那边有那个铁壳船呐，不是海警，是铁壳船。他呢，突然倒车去撞他的右舷呐，就看得出来呢，这个菲律宾这方面呢，现在的这个动作越来越大。对。那我们看到这个标题上也说呢，中方就说这次他们的这个行为明显看出来他们的用心十分的险恶，主要就险恶在什么地方了呢？因为毕竟来说呢，现在呢，菲律宾在小马可斯总统上台之后呢，基本上啊。已经站在美国的阵营当中啊，是非常的明显。那当然呢，在美国呢，整个南海事务当中啊，是一直以来是最力挺菲律宾啊，跟中国在这些有争议的岛屿啊，争取主权。所以当年美国支持之下，菲律宾前任总统啊，这个曾经啊，将这个南海仲裁啊、黄岩岛这些啊，送交到海牙法庭啊，进行这个国际仲裁。当然呢，中国当然不承认这个仲裁结果了哈。那因为毕竟九段线是中国固有领土主张啊，那么长一段时间。那到杜特尔特任内的时候说啊，我们搁置争议啊，搁置争议。所以那几年呢，杜特尔特执政的时候，这个中非之间呢，就南海来说呢，一片平静。没什么好争议的嘛，对不对？对，你该运补你就去运补，你该捞鱼你就捞鱼，对不对？你该干嘛干嘛啊？但是呢，
这个小马上台之后啊，动作多了，这一次啊只是那么多当中的其中一次。是之前呢还有什么6艘快艇，从6个方向朝马德雷3号运补，够厉害吧？看你怎么堵我啊！那当然都给拦了哈。上次还有那个8月，你记不记得喷水炮啊？对，他好像还借位拍摄了一个，是吗？哎，对，看起来好像你喷到他船上，但中方的无人机一看，好远啊！所以这个动作都代表什么呢？就是说，各位试想一下，如果今天真的菲方船只沉没，那就成了大事了。有人溺毙啊！这个如果因为当年呢，美国跟菲律宾签了一个叫做那个所谓协防条约嘛，没错，是的，是的，对不对？那么这个条约当中就提到，就是其中第4条就说到啊，他们作为这种同盟的这种关系呢，如果说比如说菲律宾在他的这个所谓的范围之内遭受欺负了啊，那美方呢就要出兵，然后一起帮他同仇敌忾。那其实呢，随着这个以巴冲突，我们也知道这个美方的这个军舰是也都开到南海的这样一个区域了。所以呢，如果说真的中方和菲律宾在此次的这个仁爱礁的问题上出现了一些这种比较激烈的这种碰撞了之后呢，那很有可能美方按照条约也会过来进行相应的这个应援，那可能就真的要复杂了，对，就是一件大事了。是的，因为卡尔文森号呢非常罕见的已经离开了美国的西岸，朝着印太地区来了哈。是的，他没讲去哪，但理论上在第7舰队有里根号，那1艘而已。现在卡尔文森号在这个季节往这边奔来，因为照讲美国的航母战斗群因为年龄都高了基本上现在呢。是叫做任务出巡。早年的时候美国的航母一般呢就是444那4个月这个执行任务，4个月的训练，4个月的维修保养那1年就过了嘛，对不对？对。那现在这个因为第一年事已高，状况不好，成本太高，是听说海军司令要求所有航母舰队。就是譬如说有演习，有任务，咱们去，那没事的话呢，咱们就家里待着，对不对？待着。所以这次卡尔文森号，这个又这个老当益壮从这个西岸过来了那里根号还在横须贺，那这2个呢，是不是将来要双航母进南海，或是一北一南？这个有趣但是看得出来，最近南海。新闻会越来越多。前2天各位记得黄岩岛、对，中业岛，对不对？现在又来了仁爱礁，这好像戏码，先是仁爱礁，然后黄岩岛，然后中业岛，现在又这个仁爱礁，然后再来呢，是不是又是黄岩岛就不停的轮得上？对，这就是感觉是美国对付中国的一贯的伎俩，它就是好像又是用菲律宾这样作为一个代理人，不断的给你找事情。但是呢，菲律宾现在虽然感觉好像是背靠大树，但是真的，一旦是如果引发了某一些更严重的情况的话，其实对于菲律宾而言，真的是很严重的一个情况。现在黄岩岛和这个仁爱礁其实看似是武器，但是对于他来说，就像定时炸弹，如果炸了的话，可能第一时间伤到的就是他自己当然因为杜特尔特曾经跟那个小马讲得很明白，说你要这样子跟中国玩到最后伤害是我们菲律宾必然呀，对不对？是的。中美如果真的开始打了，一定在哪打？不可能在美国打，也不可能在中国境内打，一定在我们菲律宾打，对不对？就在这个海域打，倒霉的是我们菲律宾人，对，所以。那个杜特尔特一直跟那个小马讲，小马也不理他小马讲，我现在是总统对不对？因为他们2大政治家族在菲律宾大家平分秋色，一个北边，一个南边，一个马加，一个杜加这个都厉害得很。所以杜特尔特，你看前阵子卸任之后，还特别去了一趟中国，是的，对不对？对，以老朋友的这样一个姿态，希望带话，把这个事情和缓一下，对，但是看得出来，现在这次菲律宾的行动应该后面还是有高人指点，对。
而且呢，其实现在看起来，因为我们也知道美国好像和越南的关系也是比较微妙的，尤其是这个和中国的关系慢慢的降至冰点了以后呢，当然希望把一些这种比如说原材料的这些加工呀，一系列的这种基础产业的，然后呢就移到越南去哈，做这些相应的这些工厂，但是呢又无奈于越南它自身的经济又不是很好，所以一直没能很好的去推进。那么接下来在南海的这个局势好像越来越微妙的情况之下，会不会美国会联合着这个菲律宾，再把越南又加入进来，一起来在这个南海进行？美国很想啊，对啊，美国非常想啊，因为各位知道越南的金兰湾岘港啊，那实际上跟中国的海南是遥相对望啊，非常的这个具有战略地位啊，所以金兰湾在当年美苏冷战的时候啊，这个越战之后嘛，那等于算是这个越南算一个共产国家，跟苏联走得很近。苏联当时啊就租借金兰湾，哎呀，那所有在南海通行的船只啊，那通通这个苏联在监视啊，对不对？因为金兰湾的位置，各位看，它实际上是就对着南海啊。那更俄罗斯那时候更厉害，苏联啊更厉害，还有那个轰炸机，就从这个金兰湾起飞，飞到海参崴。然后海参崴再飞到金兰湾巡逻，在这个区域巡逻，太好用了。但是苏联瓦解之后呢，这个金兰湾就闲置。但越南很聪明，他也不租给美国，也不租给俄罗斯，也不租给中国。他呢，就因为越南啊，他知道现在呢，我等大家都要我，对不对？所以你看，美国一直拉越南。对，美国跟多少国家签 FTA 自由贸易协定？不多。越南是其中之一，所以他其实就是在慢慢的在怎么说提高自己的身价，哎，这是一个他可以用来跟这些国家去谈的一个砝码。是，那短时间会不会把港口租借给美国啊？我觉得他有想，但是呢，他还不会，因为他要算，毕竟啊，中国跟他第一有边界啊，虽然过去有打那个叫做。什么保卫战呢？对那但是啊，这个现在经济上它还是非常依赖中国，是，因为越南呢，所谓的这个制造业啊，都是简单的说就贴标占了好大比例，对，就中国的半成品到越南，最后贴了标装盒子卖到美国人。对，而且说句实在话啊，我现在如果买什么东西，就是以前可能 Made in China 比较多，现在有一些代工确实看到是 Made in 越南的，对，但是就会觉得好像啊，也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总会觉得做工啊什么各方面好像稍微差了一些。当然了，他们就讲嘛，那个运动鞋啊，对，要买中国制造，对不对？因为听说那个单价发标的时候，高单价的运动鞋啊，中国做，那个给的价钱比较低的呢，越南厂做啊，平价款，良率嘛，良率啊很重要哈。所以呢，各位下次买运动鞋看一下，中国做的呢，那个单价成本比较高一点，不，做工比较好一点啊。所以这个真的有差。我穿过，两边比较，中国做运动鞋，那个技术含量还是够了，还是够了哈。是的，好。